我们在文明的边缘里探索心灵，都会中，山林间，居住不行的仍然是自己。这里的错误完美无瑕疵，这里的幸福暗藏着危机，这里的法则不包含逻辑。欢迎来到人类与科技共荣的黄金时代。你去让他们算命了、啊、我也不想相信啊。真正聪明的演算法是要让使用者觉得在操控一切，他让你眼见为凭。你到底是谁？是谁派你来的？你干嘛护着他、啊、第几次了？因为你根本不关心我。那你要不要想一想我的重点是什么？我就是一直在想你想要什么，才会搞得我现在什么都不是。放手！你还不知道吗？他没有爱过你，没有爱过我。你知道吗？我这么做，全部都是为了你。我只是要你不要再把我当成替代品。您的记忆备份已播放完毕，接下来为您预览预测结果。提醒您，本预测仅供参考，将过去和未来都掌握在自己的手中。